在孤单的窗边，想起当天家乡告别相亲，独自离别。在冰清的街中，倍感心酸，丝丝的挂念用热泪凝结，仿佛听到心底里埋怨。在悲谷屈膝中找转变，经不起这世界上考验，怎么可以攀登这个世间之巅？我听到传来了谁的声音，想到